看来他离开之前，确实来过这里。一生要穿过多少关，终究是情字最最难。雪欢，我终究没能留住明姐，他又回到了那个魔窟。 谢谢。这次多亏了有你。你的身体已经冻僵了。用枝桠萧瑟而动，雨亦风共舞。有月光倾洒千里，雨天满荒芜。我行遍穷途，一世写江湖。落笔之处，执手一人一枚书。 我用绿衣新醅酒，哄你笑火炉。待到晚来天雨雪，等你知道，八年前那一张荟萃了天下奇珍异宝的药方，仍然无法救我。你还会待我如此这般好吗？日后我该如何面对？
墨儿的药明日就可以炼好，你的伤也已经痊愈了，后日你便可以离开。好。好好休息吧，养好精神再上路。你取完龙血珠回来，我便告诉你我想要什么。当然，我想去看极光。数年前你曾欠我一个心愿，可不可以跟我一起去？当然可以。其实不用你说，我也一定会陪你去的。你可想好了，真要把这个机会给用了？想好了。好。好。